大勋公啊，真的，千真万确，刚刚得到了消息，他做到了，他真的做到了，修建大坝是千秋伟业，旷世奇功，从此以后，他会受尽天下人的爱戴，再也没有人会诋毁他。怎么娘子竟比孤独间本人还骄傲些？有件事情，这几年我从未告诉过你们，顾九思。 他是我夫君，我当然为他骄傲。还有一件事，我真正的名字叫柳玉茹，从此以后，你们也可以叫我柳老板。